台长师傅好，弟子给师傅请安。嗯，谢谢。我在这里向师傅和菩萨深深的忏悔我过去所做的罪业，特别是邪淫方面的罪业，弟子错了。嗯。台长，我这里解几个梦吧。我之前总是看一些不好的影片，犯了一些邪淫的罪。大概在一年半以前，刚接触心灵法门的时候，我做了一个梦。在梦里我躺在床上，手里拿着平板电脑，在选择不好的影片。然后选着选着，这个床就裂开了一个缝，然后我就掉下去了。哎呀。在掉下去的过程中，我环顾四周，看到下面是黑漆漆的山，还有一些岩浆在山里面流淌，下面是一片火海。哎呦，然后我继续往下掉，掉了一个，到了一个那个石头建造的古希腊的建筑。走进去了以后，里面没有人，边上是一排一排惩罚邪淫之人的刑具。哎呦。然后我再往前走，隐约看到远处的房间里，有一些正在受罚的人痛苦的哭喊。之后呢，在我的前面出现了一个恶魔，他身体是暗红色的，头上有两个很长的角。然后恶魔跟我说，他说这里是新造的宫殿，以后让我来这里任职，来折磨这些罪人。哎呀。说完之后呢，这个边上房间走出一个穿斗篷的一个仆人，他在地上展开了那种像棋格一样的那个棋局那个布局，然后恶魔到二楼以后呢，我和我的母亲都在这个棋盘上面被恶魔控制着，让他让我们往哪里走我们就往哪里走，然后就是我动不了了，之后我就吓醒了，吓醒以后我全身都是冷汗。你妈妈还在是吧？哎，我妈妈还在，对。麻烦了。之后呢，我醒来以后呢，一直没睡着，然后呢，就是说不只是说我梦到这个梦境让我感觉很害怕，更害怕的是我在梦中恶魔让我去地狱里面，就是说任职的时候，我自己竟然还会有一种心动的感觉，感觉就是自己是什么心就会受到什么境界的感召，有没有和善良心？他不是叫你下去任职，他是骗你下去。我知道他就是说一些好话，好像是让我下去任职。对，到了那里我就身不由己。到了那里身不由己，你接下来就被他折磨了。这个是地府的牛头马面，专门惩罚那些地狱，你们下地狱的人呐、啊，你已经要下地狱了。我跟你讲了，我再三跟你们讲，我师父跟你们讲，你们真的要好好听的，不要搞啊！你知道这次在马来西亚也是的，一个男的。真的跟一个女的，哎呀，也是啊，哎呀，那个女的身上有鬼啊，就是狐狸啊，狐狸精啊，哎呀，当场就显化给他看了，哎呀，那个男的吓得嘞，当时勾他的时候，他开心了，两个人还好起来了，所以我跟你们讲都真话，你们不听好了，男男女女之间真的不能乱来的。邪淫的话很可怕的，我不骗你们的。你看看现在哪一个不就是乱七八糟，最后才出事的？现在出了这么多事的人，你还看不出来啊？乱搞啊！哎呀，真的是要下去的，要下地狱的。哎呀，真的，师父嗓子都叫破了。你们要好好改呀，真的要好好改，要克制自己的欲望啊。欲望来了之后咬咬牙要克制啊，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因为我们是人呐、啊、不是动物啊。动物是不克制的，他不管有多少人，他要干什么就干什么的。我们是人呐、啊、你听得懂吗？听得懂。哎，三善道的，我们不是三恶道里面的畜生啊。哎呀，真的。你们不改啊，真的以后一辈子在下面吃苦啊。真的苦死了。好好念礼佛吧。好的。